昨晚没睡好吧？黑眼圈那么重。上次喝醉的事情，不好意思啊。啊，对了，有件事情我要告诉你，我去见了马小欧，要查清高家伟的情况，他是最好的帮手。那用马小欧注册的那个工作室，这几年的收入账对得上吗？对得上。保守估计有几百万。高家伟跟奇妙名气旗鼓相当，而且他们两个人公司大小规模也大同小异。用他们两个人做对比的话，高家伟的隐藏收入你大概就有数了。他就是要独占你们的共同财产。我真没想到，他这么有心机。这是一个好机会，马小欧就是一个饵，高家伟到底多有钱，你可以利用他查出来。我不会利用他，我是想帮他。帮他。马小欧要从你身边抢走高家伟，他是你婚姻的破坏者，他是你的敌人，你不懂吗？我们婚姻的失败不能单纯的归于某个人，即使没有他，也会有别人的。那他也不是清白的，走到今天这一步，他也一样应该受到惩罚。你先冷静。你倒是挺冷静的，你是在说你自己的婚姻，在说你自己的丈夫吗？甘雨，你不要把你的仇恨加到我的婚姻里。好，那以后我们各自管好各自的事情。你的事情我不管，我的事情你也别管。高总，陈总到了，陈总请进。陈总啊，高总，领航资本陈峰，请坐。周周，去准备一下会议室，给陈总上茶。好的。PPT 我已经收到了，我自己会看。今天来呢，主要是想当面听听您的想法，咱们长话短说。没问题，给我15分钟。